那刘慧婷呢，我觉得他是蛮神奇的，因为他几乎什么物种都懂，见识能力也很厉害，而且他最重要的是他参与我们国内很多实际的这个道路的改善工程，那很多都是他们着手来规划跟做调查的，所以他有很丰富、很丰富的这方面的经验可以跟各位分享。那我们现在欢迎刘伟平，谢谢。谢谢大家。因为今天东西有点多，所以我可能会快一点。我今天讲的是国道的部分就是你们之前听了和大理讲的一些东西，然后在国道上的状况里面。那国道它有一些不一样的特性，一个是它是封闭的道路，只有交流道可以进出，一般人也没办法上去做调查。然后它很快速，时速可以到100、120公里，所以调查基本上是很危险。然后第三个是它中间几乎都，它宽度很宽，而且它中间几乎都有安全岛或是纽泽西护栏，也就是说动物是几乎没有办法，即使它没有被撞死，它也很难说在地面走，也很难说穿越国道落到另外一边去，所以它有一些不一样的特性。但是它的路齿的物种，你们会看到跟德恩跟路杀车的调查的物种差异很大。我想这个部分是因为我们路杀车其实大家还是有 focus， 比如说爬虫类，可能就像德恩讲的老鼠或是一些麻雀什么，我们可能就比较不会去注意它。然后另外一点就是国道它其实2条，应该说总共有9条，全部都在西部平原或是经过都市。这个部分也是我们一般比较不会去想要做路杀调查，因为它的物种或许我们一般会认为它比较少，比较普遍。所以你们看到的物种其实不是说我们国道的物种跟大家的理解不一样，而是说其实它是西半部我们日常居住的地方的一个物种。然后大陆放了一些很 special 的动物，但是我没有。国道上有一个比较特别的记录，就是有牛会跑上去，或者说有时候在加程加速猪的卡车运货卡车会不小心掉下来，或是车祸翻倒。所以包括我们会看到一些鱼或者我们有时候看到一些鳖，它可能都不见得是从旁边跑上去。前面我大概讲一下这个东西怎么开始的。其实在94、95年的时候，李明老师有合作一个案子，就是在做2高的roadkill 的调查，但是它是由实验室的同学去执行调查的，所以其实危险性还蛮高的，而且它大概一个月只能做到1、2次的。所以那个调查之后就发现说，国道其实它是有一个 roadkill 的问题在，需要进一步去理清的。所以在那个案子，老师他们后来就建议说，其实国道它每天长度1000公里的国道都会有清洁人员整个巡过一遍。那由这些清洁人员来做这个国道的调查，或许是一个可行的办法。所以就开始了这个当然它有一些优点。然后这个机制要建立，就是我们因为清洁人一般他是比较不会关心这个，而且比较没有背景。所以我们一般我们还是需要做一些训练，然后要帮他们简化一些调查流程。所以可以看到，这是教育训练用的东西啦。然后我们简化一个表格，包括我们是请大家勾选大类，大型鸟类、中小鸟类、猫狗、兔子、果子狸。这是因为之前老师的调查资料，找出来这些敏感物种，然后他们后面其他的东西，他就可以做一些辅助。然后当然我们每年办3场的教育训练，这个工作已经持续到第5年了，第4年了。然后一样有做一个资料库，让建制完以后一样会公开，让大家可以查询。好，所以前面是一些缘起大概跟大家讲一下，如果大家有兴趣，我们之后可以再跟大家说明。然后这是调查成果，到去年底到1个月之前的调查成果，从98年4月开始。但是因为他们怎么样？还是一般的清洁人员，就是他不是专业的，然后他们自己的工作量很重，一组人一天可能要走个70、80公里，然后是南下北上都要走一趟，所以他们每个人能参与的程度、能投入的程度，还有认真的程度都不一样，所以跟我们路上是资料一样，它可能资料品质上有很多问题，没有办法做一些很科学性的分析。但是因为它1000公里长的高速公路，所以我们还是可以看到很多很有趣的东西，比如说当然。不好意思，这上面贴错，要往后移一格，这边是 total 的，所以可以看到，我们再把它细分类群以后，中小鸟是最多的，大概占七成，加上大鸟大概有74%都是大鸟，现在累积到34000多笔，一年大概可以装到1万只的，捡到1万只的动物。
但这个部分，因为即使是清洁人员，他能做的，他那车速很快，他也只能捡路肩的动物，所以内侧车道是不捡的，他们禁止进到内侧车道去捡，因为曾经有一些清洁人员被撞死记录，所以这个部分还是低估的一个量啊，一年大概可以撞死1万只左右，然后大部分是中小型的鸟类，我们后面会稍微看一下组成，然后再来哺乳类的部分是中型哺乳动物，就是6环以上的哺乳动物，然后松鼠啊、老鼠、蝙蝠。这些都是几个大类，然后蛇也很多，然后另外比较惊人的是猫狗，大概有快6000只的猫狗在国道上被撞死。然后这条是国道1号，这条是国道3号，因为这2条是最长的国道，所以这2条国道它的数量最多，这是很正常的。但是国3是国1的2倍，我们国3其实走在比较靠前山的地方，当然野生动物一般会比较多一点。不过我们可以看到大鸟还有猫狗这2个类群在国1比国3还多。也就是说，我们猫狗其实我们仔细去看它的分布的话，几乎都在都会区或者交流道附近。它从这边跑上高速公路来的，这是比较大的一个问题。大型鸟类我们这边收最多的其实是鹭鸶，还有一些猛禽。鹭鸶的部分，我们后面会看到国道高工局已经开始做一些工作了，因为我们交流道有一些地方它的造林造得很好，所以有些鹭鸶会选择在交流道繁殖，就会造成大鸟在国道撞的比较多。我顺便跟大家讲一下，这是高工局的计划，高速公路管理局，它是做国道的管理。那我们国道新建有另外一个国工局在做国道新建，以后可能会合并。然后另外我们横向的大概以10号撞的比较多。那当然我们另外可以看到6号，还有像国5这个大概都是高架路段，我们其实一般的哺乳动物就比较难跑得上去。然后也是春夏季撞比较多。然后这是物种，我们很努力的去就他们提供的描述，或是他们有提供一些少数的照片。照片这个部分我们一直在鼓励他们，希望都能尽量帮我们拍照，但是还是不容易啦。但是这个工作从一开始是高工局希望做个研究，请清洁人员开始协助调查，但是到去年开始已经正式把它放在清洁人员的合约里面。你说你要来投标我的这个清洁的工作，那这是必须要执行的工作项目之一，所以这已经正式落实到他们的调查工作里面。但是我们还是只能鉴定到大概80%左右，而且这个可能不是鉴定到物种。然后左边这两个是比较常见的，可以看到斑鸠类是第1名嘛，但是这里面大概主要是朱颈斑鸠还有红鸠，然后另外我们还有发现过翠翼鸠、绿鸠、金背鸠这几个类，麻雀是第2名，鸽子这个当然有些是斑鸠，他们可能就认为跟鸽子一样就写鸽子，但是确实国道上很多鸽子在跑来跑去。然后接下来就是狗了，狗的数量非常的多。然后白头翁、八哥这边我们收到大概有1-2笔的照片，总共2000多只啦，但是我们收到照片可能有100-200笔以上，只有1只是台湾八哥，剩下大概都是白尾八哥，然后有3-5只的家八哥。所以那个组成大概是这样子。所以可以看到其实几乎都是常见的鸟种，大概有3万多只，有一半以上就是我们一般最常见的几种鸟类组成的，然后剩下才是猫狗、其次啊、白鹭鸶这边包含各种白鹭鸶，当然是小白鹭和红头鹭是最多的，燕子最多。好，我们看一下比较敏感的，高工局它也是希望说找出问题来以后，我们能够看怎么去解决。当然鸟类的解决其实是有困难的，他们也在做一些尝试。但是我们就是要告诉他说哪一些物种是比较敏感的。可以看到菱角鸮有快300只，猫头鹰真的很多，但是对他们来讲，夜鹰和猫头鹰其实是不好分的。他们也是经过调查以后，他们才知道说有夜鹰这个东西啊。所以以前夜鹰他们都记猫头鹰，但是我们经过几次教育训练以后，他们会把猫头鹰记成夜鹰，所以这个还是会有困难的。对，所以这边打星号就是这2个东西其实它并不是那么准确的300只的高头鹰和200只的夜鹰其实有可能是混淆的。但是因为我们有收照片，譬如说猫头鹰的照片我可能有收了50笔、100笔，那里面的准确度大概是怎么样？所以这个资料还是可以信的。红尾伯劳很多，白鼻星很多，然后凤头苍鹰这是另外一个问题，我们收了非常多写大鹰、小鹰、中鹰、老鹰的资料。一样啊，还有比较专业的会有写红准、有准什么的，但是它那个资料都很奇怪。比如说，我都在6、7月收到红准的资料，那当然一定不是正确。后来我们开始鼓励他们提供照片以后，凤头苍鹰我大概收了也有100张的照片，
几乎给我的照片，所有真的是猛禽的，全部都是凤头苍鹰。到去年我们才开始收到第2种的猛禽，大冠鹫日行性的2只，但是其他的全部都是凤头苍鹰。所以后来他写鹰的，我大概可以把它尽量归类为凤头苍鹰。但是当然有些夜鹭亚成鸟，他们会直接，你们等一下看到一些照片，他直接给我的时候，它上面就写鹰，所以还是会有混淆。当然白鼻星、野兔这他们都很熟，这个部分就很值得相信了。然后一些常见的蛇类里面，雨伞节最多，这个部分大概也问题不大，但是我们也收到一些白棉花蛇写雨伞节的照片。然后另外保育类很多啦，鼬獾在国道上其实是比较少的，当然在一般的道路我们也收很多资料，但是白鼻星在国道上是比较多的。环影雉这个东西是确定的，他们也都认识，然后也都会给照片。然后当然有一些穿山甲我们有收到，你们等一下会看到照片。然后有一些写朱鹂或是他们的俗称的，或是水蛭的，像这个东西如果没有照片，其实我们就是比较存疑的。像百步蛇也是一样。所以这是我们现在收了大概76种鸟，不只是数量多，它种类也非常的多。17种哺乳类，21种爬虫，2种两栖。当然两栖类它们是几乎不减的，而且我那个100公里的车速压2下，其实你根本不可能去发现它。对，所以两栖类目前我有收到照片的，它有时候会写一些蛙，但是我收到照片的大概就是贡德还有虎皮蛙。好，凤头苍鹰、环影雉、大冠鹫、白腹秧鸡、白鼻星。然后我们会发现，开始收照片以后，会发现他们其实本来提供记录各种各样的名称非常多，像我有收过从3色鸟到8色鸟，3、4、5、6、7、8，所以我收了很多8色鸟，但是我通通不相信它了。对，所以那些鸟名很多，当然有一些是传统的鸟名，那个我们可以对得出来，但是有些是他们从外观去描述的。但是我们就发现说，其实有一些鸟，我们认为它不会几乎不太可能出现在国道上，但是我们也发现它有一些撞死记录，譬如说等一下看到小啄木鸟，还有翠鸟，我们都收到不少的资料。北秧鸡、白吉林、黄嘴角鸮这个只有1笔，我收到菱角鸮的照片可能有到150笔以上，但是黄嘴角鸮只有1笔。肚子很多，这也是凤头苍鹰。细纹南蛇，其实我们收了一些南蛇、山蛇、山鹿蛇的资料，但是好像有照片的有3笔，不是臭青东就是细纹南蛇。然后虎东夜莺很多，非常的多。然后龟壳花、雨伞节、立小鹿，不是这个他写斑鹃，但是是中照鸟，这是主鸟，这笔记录也是还蛮特别的。然后我们另外有收到白腰雀鸲的记录。彩玉也是，我们也收了3、4只的彩玉，繁体字。然后这是穿山甲，穿山甲现在撞了4只，1只是在林口，1只是在头城，然后屏东有1只，好像大概是这样子吧。翠鸟、翠翼鹫也很多，然后过境期就像虎东、白腹东野鸲就会出现，菱角鸮，大头蛇在国道上还不少。然后这是唯一1笔是被松柏根。我很快的把结果都谈完了，然后今天比较重要是让大家知道一下高工局做了哪些事情。这个案子最早开始的时候，主要的部分他们是认为，应该说我们跟他们建议是从中型哺乳动物，比如说白鼻星、野兔、鼬獾这些穿山甲这些物种开始去做改善，因为鸟类的改善其实蛮困难的，国外的资料也非常少，因为国外其实很多大动物还可能是 roadkill 比较重要的，包括它可能会撞到它，还会有一些生命财产的安全问题，所以国外鸟类资料也很少。然后当然高工局有在做了，他做了一些研究，包括说我们现在一般可能有些人知道说，两侧如果要做防护网要4公尺高，那个是在国道上做的研究。但是中型哺乳动物因为国道撞很多，包括我们看到白鼻星、野兔都100多只，然后还有穿山甲，它比较敏感，这是大家都知道的，几乎都是保育类。然后它可能跟一些栖地品质有很大的关联，然后资料可信度高这是很重要的，因为像我刚开始要推动做一些改善的时候，我不知道那些大鹰小鹰到底是谁，所以我也没有办法去做一些改善。然后我们的譬如说我就拿大鹰小鹰的资料来全国到1000公里来看一下我们的热点，就热点几乎都在嘉义、台南，但是那个东西很明显是因为那一个公路段的。我们的努力量最高，然后那边的工程师、高工局的人员，还有到清洁队的人员都非常的积极，
他们觉得很有兴趣参与这个东西，所以一下子他们的资料量变很多。但这也是有一个问题，他们反而就受到一些责怪，说，哎呀，你这个地方赚最多，你这个可能是有失职，但事实上是他们最努力，所以变成说那样的资料我没办法说我就选择某个地方开始做，但是果子狸全台湾他们通通在记，以前他们有时候会捡回去吃啦，如果看到赚到，所以这个资料可信度很高。然后另外就是这个东西的减轻比较容易，它够大，然后它又不会飞。所以一般来说，大概就是隔离网加动物通道。刚刚大力有讲一些紧急对策，就是像这样的东西。好，所以我们就开始了。简单来说，我们就是看全国到哪里撞最多。然后这是旧资料啊，现在已经到300-500笔了。然后最多的里程是哪里？5公里在最敏感的5公里在哪里？最热的公里在哪里？然后大概是在嘉义、民雄、兰潭这一带。然后高速公路当然我们没有办法说啊，我发现一个热点了，你撞死10只白鼻心，所以我就要把你挖开来，我要做个动物通道，不行，所以我们要用既有的通道，所以就把其实高速公路下面很多洞，各种各样的目的的洞，所以我们就把下面做很多调查，然后去评估哪些洞最适合利用，就选出来，好，选出来最适合利用、最优先该做的路段，其实简单来讲就是把那个路段围起来，它下面有足够的洞让它走，那个洞要做什么改善？大概就这样，你们现在看到最多的白鼻心的是在这个地方，它就简单做了2个斜坡，让它由这个本来的排水洞进出，然后做动物防护网，这是在施工的时候的照片。好，大力有讲到成效很重要，前后都需要。当然我们之前我们没有2侧族群量的资料，但是我们有之前撞死的状况的资料可以做比较。第二个我们可以看这个动物通道利用的情形怎么样。这个是要给你们看影片的，但是大概没时间看，所以可以看到第一个是简单讲，第一个是做完以后，只有刚做临时性措施的时候还撞死只白鼻心，那1公里多，之后也来撞死了这个热点路段。然后第二个是我们的那个通道，3个月以后白鼻心开始利用的很频繁，到去年，每天大概2.7只白鼻心会走刚才那个圆圆的洞，然后大概都是8点到隔天早上5点。对，可以看到，然后这是边坡的护网，白鼻心沿着边坡走，然后白鼻心走在洞里面，然后这是我们架了7-8台自动相机在整个通道上去检视。好，德恩说可以要大家再看一下国道还做了什么，大家可能比较清楚的是指斑点，它这个东西也做5-6年了，在年内的地方，所以就是高峰期他们一直做监测，然后每小时如果超过300只，它就管制外侧车道，让车子走比较里面，然后有做一个防护网。让紫斑蝶可以提升高度。台东交流道这个鹿氏林很有名，然后因为繁殖期很多幼鸟它会跑出来，从这边直接走上道路被撞死。当然成鸟也有，但是大部分是幼鸟，所以他就先做了这个防护网。当然，这个是有另外一个研究，这个研究也建议他们还要再加高这个防护网，但是这个部分没有做后续的监测。高科交流道最近有提，它本来也是。做完这个新交流道以后，下面做了一个志洪池，然后就吸引了很多鹭鸶来筑巢。然后本来这是在路肩，这个就是国道旁边的树上很多，然后它是直接就飞出来就被撞到，所以它飞很高，而且它下面是没有办法走的，所以它现在把它搭了一个3-4公尺的防护网。通霄这个地方是有撞死很多白鼻心，然后有石虎的议题，所以他们做了防护网。然后因为有石虎的关系。在这个桥上，通霄1号高架桥，我们开到石虎，然后附近的石虎密度也很高，所以现在高工局在设计，把这一个桥很少人使用的这一个桥，分2.5公尺的桥面，把它改善比较自然，要给动物用。好，大概是这样子，我的时间是不是到了？好，那不好意思讲很快。西表岛。也是西表商贸的关系，他们做了很有名的生态道路，它有50公里长的道路，没有环岛，它只有50公里，但是他们做了很多工作，大概在全世界算蛮有名的。第一个是各式各样的环境教育工作，你到岛上你就会发现各种你可以参与的环境教育工作，然后各级学校的一些活动也都有一只玛雅在那边当代言人，然后包括租车公司也会告诉你的车速要怎么限制。第二个是他们做了非常多的各式各样的警示牌，
像有些这个是移动式的，哪里有人发现说附近有石虎，他们就会把它搬过去，然后有夜间会发光的。道路结构做改善，这个是一般我们知道减速标线，但是在这边他们这个减速标线是有不同用途的。当然，第一个是你开到这边，你会知道说，这个地方是热区，有西表商贸。第二个是你开过去会咚咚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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咚，它不是很高的，但是它会制造噪音，附近的西表商贸就会跑掉，它不会过马路。这个东西还蛮重要的，而且又很便宜。第三个是它在50公里做125座的动物通道，各种大小的动物通道。你看它旁边有设一个复式断面的，这个是在下面淹水的时候，猫咪还是可以从上面走过去。这是新做的。然后另外他们有很多其他的小动物逃生的设计。我们一般的 U 型水沟，蛇、青蛙、乌龟掉进去就出不来了。他们有的改成一型的，像一只食蛇龟，它就很顺利的变过去。有的没有那个腹地，它就旁边隔20公尺就做一个楼梯让它爬上来。有的是这样子的。然后也有为了那一边如果是道路 V 型的，它爬过去就上到道路，它就把它做成垂直面。那针对一些蛇很会爬的，它就把它做成一个屋檐。所以有这种各式各样的。好，大概是这样子。谢谢。非常谢谢魏婷为我们带来了这么棒的这个分享的内容哈。看到这边有没有对我们未来的工作更有希望呢？这就是我们路杀社的目标，希望让我们的资料可以实际运用上，然后去做一些实际的改善。那由于时间的问题，所以我们待会本来下一个 session 是要请东坡来讲开放街图。那因为时间上有点紧迫，所以我们把东坡的议程往后调，然后所以我们下一个 session 是以正章。